老板的需求，给大家介绍一下什么是焊缝跟踪。焊缝跟踪是一种用于自动化焊接过程中的技术，旨在实时监测并调整焊接设备的位置，以确保焊缝的准确对接和稳定质量。其主要作用是自动识别和追踪工件表面的焊缝路径，调整焊接设备的位置或角度，保持焊接过程的稳定和精确。这种技术广泛应用于自动化焊接生产线，特别是在复杂形状的零件或高精度要求的焊接任务中，可以显著提高焊接质量和生产效率。